Just like this rabbit, you don't have any friends here. Your race is just a practice for shooting at this moment. You don't need friends. Any life that appears in your scope is your prey. Now you need to pull the trigger and hound it down and get your trophy.我这边倒杯水。刚才其实发生什么了吗？车子失控了，白欣喜也不行了，我掉到了水里。是你救了我，你怎么会在那？我，许小姐，你醒了，你感觉怎么样？我好点了。那就好，你有孕在身。以后啊，一定要注意，就像这一次，多危险呐！你说什么？我怀孕了？你不知道啊，你已经怀孕三个月了。收费处在那里，你过去交钱就好了。好，可以了。下一个。好，不哭。两分钱。哦。你快一点。哎，快一点。马上，马上。小姐，能帮我抱一下孩子吗？一会儿就好了。谢谢，谢谢。宝宝，乖啊，阿姨抱一下，妈妈马上就好啊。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啊。
哎，让一下，让一下。尤姨，嫂子，这位是你朋友吧？你饿不饿？我不饿，吃点东西吧。我没胃口，喝粥行吗？好吧。那个，我出去点事儿啊，嫂子，您保重啊，保重啊，嫂子。等一下，小姐，你相信缘分吗？伟大的诗人泰戈曾经说过，缘分是一场遥远的约定，总在你不经意间悄然而至。以前我根本不相信，但在遇见你的那一刻，我信了。不知道为什么，我一见到你，就有一种很熟悉的感觉，仿佛是黑暗里出现了一道光。姐啊，该说的我都说了，你放了我吧，好不好？哎呦，想想，哎呀，妈妈，救命啊！妈妈，救救我！我知道，你就是我命中注定的那个人，能将我这野马一样的心温柔地攥在手里的人，能将我这野马一样的心温柔地攥在手里的人。小姐，知道吗？就算你在我心上狠狠地扎上一刀，没关系，没关系，也能被我用爱浇灌着开出一朵花来的，就是你，我知道，没错的。给你变个戏法吧。嗯。哎呦！哎呦！这就是我命中注定。